他就说那就是成绩让我没办法填啊，是要选学校还是科系，这样子的话在分科名额就会开很多，一定要做这件事情哦，拜托大家先去看一下他里面是我不知道念什么科系。Hello， 今天想要跟大家一起聊聊学测放榜之后该怎么办。如果你是在前面两集学测影片就认识我的人，想要跟你说恭喜你考完啦。如果你还不认识我的话，我在这边简单介绍一下，我现在人在英国念书，过去在台湾的时间我除了担任英文老师之外，我还有开设生涯规划的辅导。其实原本想说不知道这一集会不会拍出来，是因为今年是第一届分科考试还有成绩沿用嘛，最近一直收到一些同学跟我说YouTube 现有的影片比较少是在教科系怎么选填，所以这一集就诞生啦。那我先大概在这边讲一下这一集影片的主要内容。在过去的经验里面，每一次我问同学说你们在填选科系有什么问题的时候，95% 的人都跟我讲说科系没什么问题啊，都是成绩有问题。所以成绩呢会带出两种选择，一种选择是要继续考试跟不要继续考试。那如果你是有考虑今年参加分科测验的话，会说一下我自己的建议还有注意事项。如果你是不想继续考试想要直接选填学校的话，我分成你已经是有目标有想要读的科系的人跟你在迷惘的人。那我也会谈一下过去有一些同学是选择想要进大学之后再转学转系考。我们就准备开始。第一点的话，如果你是有考虑想要参加分科测验，我觉得第一个是你需要有决心跟体力。我以前是考指考的，那我觉得继续考试有一个心态是说，我们会怕考了之后比我们前面考学测的时候的成绩更低，所以我觉得你一定要有一个决心是说我这一次一定要全力以赴，这样子去考试会比较好。再来的话，你不要去羡慕别人已经有学校，不要太受到同学们或者朋友们有学校这件事情然后分心影响到自己读书这一块，我觉得这个蛮重要的。如果你是超级无敌想要考试的话，那我觉得有一件事情蛮重要的是你可能要去看一下自己想要填的那个学校，就是那个目标对于分发考试的条件。有一些学校呢，它其实没有规定说你的主科一定要达到多少分发的时候才能够填，如果你要的那个目标它有列出来学测应该达到的最低标准，那你就可能要看一下，如果没有的话呢，的部分的话大家就是要再去做斟酌，就是看你要的那个学校去做选择。再来的话是我自己的大胆推测，就是如果你是想要继续考试的话，我觉得今年会比往年更有机会严重重榜，因为其实今年大家都不知道分科测验会变成什么样子，在这样子的状况下大家都不想要再去考分科测验啊，所以可能会出现高分低就，或者是所有人都去挤某一些学校，然后这些学校可能又备取不足，所以最后导致入学人不足，这样子的话在分发的名额就会开很多。所以这是我自己的大胆推测啦，如果你是选择想要继续考试的话可以注意一下这几点。接下来的话是我不想要再考试了，我想要直接选填。同学都会纠结说到底是要选学校还是选科系。那我先讲选校派好了，三种情况。第一种情况是我想要念电机系，但是在某一个学校里面我进不去电机系，但我很喜欢那个学校，所以我就先投了比如说比较好进的，英文很好，我就填了外文系这样子。涵盖范围这么广的状况下，我觉得你一定要先去评估你自己有没有办法去念那个科系。如果你没有转系成功的话，你就是要念那个科系念四年，所以就是要看自己能不能接受。第二种状况下是为了学习第二专长，我想要为了日后比较好学一些第二外语，所以我就为了语言这一块去淡江辅仁或是政大。第三种状况是我想要念医学背景的，但是我考不上，所以呢我就先进了某一个医学大学比较好考的那个系所，然后进去想要再转系这样子。选校派的话其实我没有那么推荐，为什么呢？第一个的话是我觉得你尽量不要为了学校的排名或是你有名校的光环，我真的很喜欢那个学校，然后进去去念一个我没有那么喜欢的科系，或是甚至我没有办法接受。很多人会把学校设为转系的跳板，那就是像我刚刚说的，如果你没有转系成功的话，我就是在这个系所里面念四年，我觉得要熬真的很痛苦，所以我真的没有那么推荐。再来的话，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名校出来毕业一定会有好工作，不是名校出来毕业一定没有好工作，我觉得这个真的很看人，因为有一些没有那么好的学校会有一些企业的一些合作，所以它没有到这么的一定。那我在后面的话我会讲一下转学跟转系的注意事项。
为什么推荐呢？第一个，你可以先接触自己喜欢的领域，你的生涯规划就会比较明确。你可以运用系所的资源，提早去准备一些证照考试，或者是先接触你可能未来会有相关的实习跟营队，这个是第一个好处。第二个好处的话是，大学里面有时候就会举办那种不同的大学但是相同科系的一些活动，所以就会结交人脉啦。你可以先在你的领域里面先认识跟你一样有抱负志同道合的朋友，这样子对于你日后想要在这个领域里面更进步的话也是好处的。我刚才讲的真的目标会非常的明确，这样就引出我的总结跟建议啦。第一个的话是，如果你还是有一个很喜欢的学校的话，其实可以再考研究所，而且先念这个系所对于你日后考研究所相关的领域比较好准备，可以先适应而且累积履历经验，比较不浪费时间，我真的很推。再来会有一个重点，我是念外文系的嘛，那其实在台湾的系所里面分成外文系、应用英文系跟英文系，其实不同的学校公立跟私立的差别其实真的差很多，所以为了要避免一个问题是跟我想的不一样，那你可以先去学校你喜欢的科系里面先去看一下它的课程设置还有一些编排，看你是不是喜欢，有没有符合你的预期，一定要做这件事情哦。我真的很常听到说，哦，这个系所跟我想的不一样，拜托大家先去看一下它，你之后会去修什么课，每一个学校真的差很多。然后对，不知道念什么科系，我不知道念什么学校，我就是一个超级迷惘人，怎么办呢？有时候是我们不知道要念什么，但是我知道我不想念什么。如果你是这样子的话呢，接下来有以下类别你可以用删去法。第一个的话呢，读大学大就是为了要有一个好工作，一个好未来。其实你在选系的时候，你可以依照你自己想象的那个工作环境，你喜欢什么样子的工作环境来去做选择。比如说我想要在医院工作啦，我对在医院工作有憧憬，那我可能就可以选择医学背景的类科医学大学。然后在公司工作，我可能就念语言类科或是商管类科。如果我是想要在机场工作，那我可能在机场工作他们会需要什么样的条件，就依照你想要喜欢想象中的工作环境去做选择。第二个的话呢，你可以依照你擅长的科目来做选择。我的英文很好，那我要继续读英文吗？还是我要念其他的语言也是可以的。数学很好，我念商科吗？那商科其实又分成什么统计、会计啊，其实你就是可以用自己擅长的科目来去看你喜欢什么。选校的话就是依照地点啦，我想要去台北，我不想要离家很近，都可以做选择。还有一个的话是自己私心的啦，就我记得我在高三的时候超级无敌想要出国，会先去每一个学校的官网看一下他们的姐妹校跟实习机会等等之类的。所以以上这些点就是你们可以试试看。想要讲我前面有提到的转学跟转系考，转系的话很看成绩，转学的话很看名额。先讲转系好了，转系就是我不想要念我现在念的东西，然后我想要转到我喜欢的系所嘛。那很多的学校就会说，好，如果你今天要转系的话呢，你要先在你这个系所里面的成绩高于某一个标准，你才可以转到你喜欢的科系里面哦。那我现在就不想念啦，我还要为了这个东西，然后为了成绩，为了想要转，然后读我不喜欢的东西，然后还要拼成绩。我觉得这个其实难度超高，而且当你想要转系的话，你同学都会知道你要转系，然后大家就会有一些活动，他就说我不想要跟你一起啊，因为你要转到别的系所里面啦，如果认识你的话，不不不，真的很麻烦。再来的话是转学考，有分寒转跟暑转嘛，那其实他就是真的很看名额，搞不好你想要念的这个学校他超级多，那一年超级多人去报考，所以其实也是有可能的。转学生转系考没有一定的保障，我觉得如果你想要选择这个，你不如我觉得 maybe 重考可能会比较简单一些些。会有一种的转学方式是，我现在可能考上阳明一，然后我想要考台大一，这一种转学的话我觉得就是真的很看你们个人的选择啦，这个是比较少人的情况，但是我自己有遇过，所以就是还是看你们。总结的话是，我想要跟你们说，目前没有任何的系所一定保证找到工作，觉得还是要以你们喜欢的领域来作为选择。再来的话是，当你喜欢的想要念的系所跟爸爸妈妈想的不一样的话，需要好好的沟通。那我跟你们讲一下，就是我觉得有时候你用一个很明确的
语气跟爸爸妈妈讲，就是说你很明确跟他们说我念我喜欢的这个东西，我之后想要干嘛，我有对于这个科系的想法。有时候其实爸爸妈妈的支持真的很重要，可是同时你也要很明确的跟他讲你的想法，你的生涯规划。我觉得这样子的话，爸爸妈妈就会愿意支持你。我相信各大补习班一定会出现弱点分析的那一块，那我觉得就是那些东西是一个建议，它不会代表完全准确，因为其实今年的变数真的很多，是个建议，然后你们可以参考一下这样子。好啦，那这集的影片就到这边啦，希望对于即将要选填科系跟学校的你们有帮助。学测考前的五天，我都有看到同学在我的底下留言，演算法没有推播到我的影片。我想要讲一下，如果你是正在看这支影片，你知道你的同学们跟你一样填科系的疑惑或是顾虑的话，可以把这支影片转发给他。因为我知道有很多的学生有这样子的需要，但是因为我不知道说这个影片到底会推到哪里去，我希望可以推播给每一个需要这个帮助的同学，然后希望你们都可以顺利的填到自己喜欢理想的学校。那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就到下面留言给我，我会回。祝福你们一切顺利，拜拜。但是我不想要选校了。接下来的话是我不想要选我。